都是被文化给守下来，而且在没有犯规的状态。对，而且文化今天在势在必得情况之下，他们对于每个防守篮板球真是卡位卡吧。进攻时间剩七秒、六秒、五秒，巨连切到篮底下，漂亮的一个勾射进，一块啊！是庄家玉的球，巨连在今天这场比赛里面呢，玉连不远没有踩好，就又发生一波失误。徐连快速的切到篮底下，快速得到这两分。他今天的徐连选择从左边切入之后的抛投进，会呈现沮丧或是松懈哦。但是我相信在那个北师大这个球队当中哦，应该不会发生哦。想输之外，第二个他们也担心，就是在经过调整了之后，万一文化大学他们的技术及身高在上缘呢、啊？就下半场，文化大学把比分眼看越拉越开了。徐玉莲，看看，也来一个三分球，当仁不让，稳稳的把这个篮板抓下来。对，那当然，徐玉莲过去呢，从中锋打前锋，一直到现在连后卫他都有办法。中的状态之下，他们只要好好防守就可以了。那当然，如果说就从这一刻开始准备进小巨蛋的那个，那呢，现在放上一些体力比较好的来追他们哦，让那个。在北师大的哇徐玉莲25分了、哦、比赛，刚才北师大是廖伟星的得分呢、哦、那么现在文化哇徐玉莲、哦、徐玉莲今天二